奔驰271这款发动机，凉车和热车哒哒哒异响，这个现象就特别的多。今天咱们来一个最详细的解说。首先说第一种现象就是凉车哒哒哒的异响，而且伴随着启动延时，读取故障码显示有证实相关的不可信故障。这种情况也是最常见的，就是发动机里面的2个正时链轮损坏导致的，更换2个正时链轮及正时链条就可以完美搞定。第二种情况呢，就是凉车没有任何异响，就是车热了以后，在发动机1500到2000转的时候，发动机有哒哒哒的异响。像这种情况一般都是由于机油压力不足导致的异响。由于车辆在1500到2000转的时候，正时链轮对机油的用量特别大，如果机油压力跟不上，它就会产生哒哒哒的异响，导致机油压力不足。又有以下几点。首先第一点，机油滤清器安装不正确，或者说机滤碗里面的把杆断裂，或者说老化泄压导致的机油压力不足。第二个原因就是机油泵的集滤器由于异物堵塞，还有就是机油泵上游的管路由于老化脱落导致的密封不严出现的泄压。第三点呢，就是机油泵的障碍器的堵盖脱落导致的机油泄压。这款车呢正好就是第二种现象，在1500到2000转的时候，这个发动机内部有哒哒哒的异响。明天呢咱们拆解检查。